同心朋友哦，即马要讲《天皇》的第28章哦，即个战争啊吼，日本国的即个氛围啦吼，咱即马先讲来讲，即个太平洋战争要发生之前啊，到底日本的即个啥？因为咱知影日本是啥物，一个国体甲政治啥物分离的，即个啥物二元制的国家，所以咱都爱讨论到两个部分。第一部分就是日本天皇伊到底伊啥物心态？啊，过来咱都爱阁讨论第二个问题，就是讲伊下骹迄个政府诶普遍上遐领导者啥物伊的心，伊算讲伊的心态。这两个心态原则上你若抓一条线，你就知影讲为啥物日本啊嘛伊要发动战争，因为你爱了解一定有一个原因诶，嘿，才会甲美国安尼争落。因为美国这个国家吼，伊虽然讲第一时阵伊的军事武力无讲足强，但是伊的海军吼整体来讲甲日本差不多，伊的规模嘛差不多哦，嘛无输哦。啊，陆军嘛无动员啊，因为迄时阵因为无人敢去拍美国，什么款原因？因为美国拢民兵，大家拢有穿，你知影哦？大家拢嘛陆军，准讲你真正美国你拍会起你，我甲你讲，你嘛伫遐徛袂住。因为伊遐拢民兵，你还记得美国的宪法第二修正案？你知道人民有啥物？人民合法持枪权。所以迄个时阵，差不多每一个美国人民哦，只要走步的吼，那差不多较会使，差不多拢会晓牙枪，差不多拢有枪。所以原则上吼，美国这个国家吼，不太需要什么陆军，伊主要维持伊的啥物伊的。海空军就好啊！啊，迄个时阵，美国的海空军整体来讲哦，还没有很弱，其实甲日本差不多哦。啊，咱来想一个问题，为什么这个日本吼，伊敢个钱嘞？尤其咱即马讲来讲，这个奇袭珍珠港是虾米人奇袭？是，你还记哦？是下骹迄个日本国政府来奇袭的哦，唔是天皇哦，因为天皇率领朝廷。啊，这个咱爱讲一下，什么叫做这个国体跟政体分离？咱稍微讲一下吼，把它具体化一点吼。你若讲以大日本帝国政府迄个制度来讲啦吼，伊的朝廷差不多咱迄个时阵的宫内省加上天皇，差不多叫做朝廷。嘿，啊，剩咧下面遐吼，遐日本国首相的种控制吼，全部拢属于啥物？属于日本国政府的。嘿，所以伊是哦，是一个国体甲政体上面诶分离制度二元制的国家，叫做啥？叫做大日本帝国政府。啊，你若讲到大日本帝国吼，你都爱想到啊，这是天皇。吼，啊，你若想到讲日本国政府，就是下面迄个政府。啊，两个若夹袂上，一般对我来讲，拢叫做大日本帝国政府。嘿，你若看。甲的时阵就变成啥？大日本帝国政府哇，迄个啥物？大日本帝国天皇加上下骹伊的政府叫做啥？叫做大日本帝国政府。所以你一般你可能看到这三个名词，你不要混淆哦。这三个名词是无共款的。伊你从你看来讲，大日本帝国啊，这就是天皇。啊，你若看到日本国政府啊，这是下面的政府。啊！若看到两个联合行为，那两个联合时阵，伊叫啥？伊叫做大日本帝国政府，就是讲天皇加上伊的政府，就变成啥？大日本帝国政府。所以我过去讲吼，你这三个名词都要搞清楚，不要混淆，这非常的重要哦。因为咱吼过来要解说一寡国际条约的时候，拢甲遮有关的，包括咱即马要战争啊，就是太平洋。战争的前后，有足侪即个国际条约，你签的时候，你要分得清楚，到底是大日本帝国天皇，还是伊下骹迄个政府签的。我讲，迄伫个国际法的意义完全拢无共款，所以你要分得清楚。包括咱日本即个大日本帝国的天皇，甲下骹日本国的政府有含中国签足侪条约。麻烦你来看清楚，什么人甲什么人签的。
到底是天皇签的，还是下骹的政府签？我讲迄个解释国际条是完全拢无共款啦。因为咱下一本就要讲这个物件的时候，你都要注意讲到底什么人签的。因为咱大日本帝国政府吼，这个上面的大日本帝国天皇，跟下面的日本国分别都有，拢足主要，拢主要什么？向中国的两个国家签足侪条约，你包括什么？咱后尾要讲的什么？满洲国，啊，佫一个汪精卫中华民国，啊，这佮什么有关系？这佮大日本帝国天皇迄、那个啥，佮伊下骹政府所做的什么大本营有关系？咱来做伙去讨论这个问题。伫个国际化的时阵，咱才知讲到底迄个是满，到底迄个时阵吼，伫个战争的前后，就是伫个1945年的前后的时候，到底咱日本含这个满洲国含什么汪精卫中华民国，到底签什么条约？到底保证什么物项？因为咱下一本就要讲咱大日本帝国成员，就是要讲啥？你知道咱的一寡殖民地啦。啊，咱大个日本帝国天皇下面吼，拢总有三片土地。第一片是啥物？日本国。第二片是啥？满洲国。第三片就是啥物？这个汪精卫中华民国。所以你爱记的中华民国，去有啥物人占去？去有这个啥物？蒋介石、蒋介石，这个美国啥物军事政府的代表甲占领。所以后尾才衍生上面一个中国政策，所以你拢爱了解这个代志，因为这个代志嘛，讲我讲个实在话吼，你若对这个吼无，你若无用法律来了解的人，我讲你对因中国的历史吼，你一知半解，而且拢解说错误。因为吼，即卖我甲你讲一，我从我讲一个实话啦，因包括中国人知影历史全部拢假，啊，即卖所有人拢知影假的物件时，你。现在要提出一个政府说要照一个法律来说这样才是主线的时候，所有人都会跟你反对。好，准说你知道知道啦，你要说这个话的时候，你会承受很大很大什么语，你知道错误的舆论压力。这跟耶稣基督是一样的，耶稣基督说的是真理，但是所有旁边的人都跟你反对。你看你要怎样，因为旁边那些人都说不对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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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全部都不对的。因为因中国人的教育就是什么，长期间利用什么愚民政策，都用那最坏的、最垃圾的、最太高的乱七八糟的教他的人民，所以他的人民自然就乱七八糟，他知道的面都假的，所以他爱你背的原因就是在这，就是假的，假的面才爱你背。我讲实，若一个架杠好诶，有逻辑是上帝做诶，自然诶，自然发诶名啊。我甲你讲，迄个名你免背，你用理解就好啊。你用你诶逻辑次序来了解这个东西就可以，足好足好记诶。你甲看，我今日用讲遮尔侪历史，你甲看，我讲诶拢啊，全部拢逻辑。虾米款诶原因？我即款名我拢免背，因为我知影，因为这叫自然发来，伊就是安尼。这才是虾米架杠诶历史？你知影，它有一个逻辑次。它有一个什么逻辑次序，嘿，它还有一个什么数理的结构，哦，啊也上啊也延展，嘿，啊你马上倒，啊你马上搞环联工程个倒推拢会使，这才是正港的历史，嘿，你吼、哦、佮想一个问题，人吼、哦、真正是老爸老母伫生囝，无迄个囝伫生老爸老母的，无迄种代志啊，无迄款天地颠倒病的代志。你知道，这就是基本的逻辑，所以你要知道讲，这件代志为什么有一定进程，还有什么款代志，有一个什么合理的逻辑，所以才会产生下面这个结果。逻辑跟要素很重要。哦，你有你吼、哦，咱即马讲的吼、哦，干柴加上烈火，对吧？这两个要素嘛，啊你若三两个甲合作的时候，伊就倒起来。这是自然的道理，嘿，所以吼、哦，你若正讲的历史来讲，你嘛免啥物背，因为你若有遐个条件，你自然就发生遐个代志，迄种自然的代志啦，嘿，啊，所以吼、哦，若正讲的历史你免背，你有较好的逻辑次序，你会去讨论迄个时代到底发生啥物代志。啊，中国人就是要爱啥，要爱一个好名啥，因要得一个好名。实际上，因做诶代志拢乱七八糟。我甲各位讲一个实话啦吼，
那愈乱七八糟的人，伊愈爱好命。你知影意思无？伊吼愈爱人甲破破塌塌。这我是伫个啥物？伫个圣经所得出来一寡结论，包括我人生的一个结论。愈爱好命的人，这个人我甲你讲，一定较早做诶代志拢乱七八糟。所以这个人愈爱命，因为啥物款原因，伊要掩饰伊较早的罪过，所以伊爱好命。嘿，你甲看怎解就迄人足好命，足好一个好命？啥物款原因？因为伊较早所做诶代志拢乱七八糟，所以伊爱希望讲伊得到宽慰诶时阵，下骹遐人甲扑扑塌塌啦。你知影意思无？要来掩饰伊诶啥物较早诶罪过啦。但是我甲各位讲一件代志，伫咧上帝遐，我甲讲上帝是公平诶。上帝啥物超越时空诶，伊绝对会啥物做一个合理诶审判，因为上帝是公平诶。上帝是公义的，上帝啥物是圣洁的，所以伊咧看这个代志，伊拢看足详细。你若用上帝的这个眼光去看代志的时候，你绝对袂错哦。为啥物？你徛咧甲上帝讲的啥物审判者的这个啥物这个位置的时候，你就知道这件代志做咧发，你到底讲判啥？其实我讲，这心内拢足清楚的。你吼心内，你吼你若讲今日徛甲上帝一模一样，即个位的时阵哦，你若坐咧伊即位的时阵，你就看得出来讲，这个人哦，到底做虾米款的代志？人咧讲的虾米天人合一，你甲上帝合的，坐你徛咧伊的位的时阵，你看这件代志。啊，上帝就伫咧你的心内甲你讲，这件代志是虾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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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你心内就知影这人要判虾米罪。所以你直接甲你讲，迄个人判虾米罪？你看怎解就会犯，伊若犯虾米错，我拢知。什么款的原因？因为我徛在上帝位置，你看代志的时候，我都看得清楚。我包括要看我的，我嘛看得清楚。你也知哦，你若讲足简单的啦吼，你若要甲代志吼看核准，有迄个一个公义的标准的时候，麻烦你爱啥？你爱坐在上帝位置。上帝是啥物？绝对公义的。上帝是啥？绝对公平的。啊，搁一点啥物？上帝是啥物？绝对性格的，伊袂去犯错。你只要吼，你若有办法咯，坐到伊迄个位的时阵哦，你就知影上帝判安怎。其实迄个审判早就落来，伫个你的心内拢足清楚的。啥物可能关你？上帝甲你讲的，嘿啦，因为你的心含上帝的心念的时阵吼，你吼，你判这件代志，你都会准。你解释一寡物件时阵，你都会准。所以你平常时你。唔通做歹代志，你若做歹代志哦，你若一人恶到一个阶段的时阵哦，你无落到上帝的这个啥物伊的心念的时阵，你就无落感受到这种迷航，你这样就堕落。所以你若堕落的人哦，你吼一定会发，你一定会发生一件代志，你无落到上帝连接，你一定叫啥物，你一定叫上，叫上帝安怎甲你放弃啊，你就坠落地狱。所以有的人是无在了救的哦，什么款的原因？因为伊的心从来无甲上帝念的。你知影无？你爱甲天地的心念的啦，嘿啦。人常讲啥物？天地父母心，你爱想办法甲伊念的。人讲的天人合一啊，你爱甲伊共心，你爱甲神共心嘛。你咧解说一寡即个法律，也是历史的时阵，你吼才会安怎？你吼才会准。啊！你若甲上帝愈歪的人，我甲你讲，你解释任何物事，你会愈准。因为我甲你讲一件代志，上帝是超越时空，伊是有逻辑，他是理性，他是有次序，伊是袂犯错的上帝。你若甲伊念的时阵，你看这个代志，你会变较足清楚。啥物人你讲白贼，你拢看会出来。嘿，国民党你讲一句话，内面到底啥物白贼，你拢知影。嘿，这就是讲你甲上帝连接的是啥物足好的好处。嘿，你咧看一个代志的时阵，你就袂用你人的角度，你会徛在啥？徛在即个啥物神的角度咧看代志。啊，我建议讲吼，你若真正要读历史啊是啥物吼，你一定爱徛在神的角度。嘿，你咧看代志才会公平，才袂讲存留你家己的啥物，你家己的私心甲感情，袂使有安尼。你的感情是你的感情，但是当你解说一寡历史的时阵，哪来公平？啊，咱来讲一件代志，你变啊，互历史公平，你爱徛咧啥？徛咧上帝角度咧看代志，才会公平。这是唯一的公平。
啊，你若徛咧你人的角度咧看的时阵哦，你家己拢有私心啦。你吼、哦、对家己人你解释的时阵，你会较轻较软。啊，若对你讨厌的人，你会甲解释甲足重的。你知影意思无？安尼你变做你吼、哦、解释历史的时阵啦，你会变做啥会袂准？变做人吼、哦、对方甲你看的时阵，咱嘛无信任你的历史啊，干你种乌白写的。对，中国人的历史就是啥物？自私的历史，非常的自私。伊拢讲对伊上有利的，迄嘛毋是不利，拢编假的啦。嘛毋是讲吼对伊有利，伊是编一个假。你知影无？啊，认为家己足有利的，啊，佫 好一个啥物？好的名声。实际上，伊所做的名拢乱七八糟。你国民党的批人做的代志，佮共产党做的拢差不多啦，全部拢乱七八糟的代志啊。啊，所以拢爱得一个好名，啊，拢惊人讲，你知影意思无？啊，用愚民政策来骗人民。这就是中国正港的历史啦。为什么因要用愚民政策？因为正港的历史吼太乌太臭了，你知影意思无？拢假，中国人就是爱做假的历史啊。所以不管后尾因个国家安怎，各位国不成国，家不成家，因嘛是各位安尼，你放心。这因历史的循环，因为因传啥物，因知影名拢假。啊，人别人吼，这个美国甲日本的知影拢真嘞，安尼你就害啊。你一定用修理的，人一定有到啥物炸弹伫咧一工伫咧看出来你的破绽，但是你唔知影你家己本身的问题。所以我各位讲这件代志吼，历史最要紧的呢。你唔通看讲历史这文科啊，我讲是我也用袂着啊。你这个概念话，我讲你国家的蒙掉，主要是蒙的你的历史错误。所以你的历史吼，你吼唔通吼甲看轻。历史其实我甲你讲是，我甲你讲上要紧的。伫个所以学问内，所以学问内面啦吼，除了咱来知影天地法是上要紧的以外，过来都是你的历史。因为吼，你的历史吼，你有一个观点，你一定爱有，一定爱写真的。因为我甲你讲，咱一定会犯错误，因为咱是人。这伫圣经内面一定有足侪教示，一定犯错，做人一定会犯错。但是犯错吼，你爱会晓检讨。我讲重点是第二项，你爱会晓检讨，讲我错在倒位，我要哪改。啊，我第一项讲过，你做人一定会犯错，因为你无交转，你无完全。嘿，啊，你为什么你会感觉你后壁你有错误？因为上帝甲你讲，所以你爱先是甲你的问题写，你以后唔才用改进，你唔才用进步。啊，这是毋是写历史的这个意义？所以你若要写历史，一定要写真诶。无要紧，咱台南办会，咱就台南办会，咱就做啊。你知影意思无？安尼你才能改善。以后讲啊，咱毋通安尼吼，照上帝这个公平的态度来看咱家己的历史的时阵，那么讲啊，安尼台南办会无好，安尼咱来检讨。安尼你就会进步。安尼你吼上无你还佫有救。啊，即摆上惊是啥？你知影？你吼，即摆台南放火，你拢甲扛起来。啊，即摆嘛，搁咧台南放火，你死啊！我甲你讲，你的审判日早晚一天会来。嘿，所以吼，你爱知影讲人圣经为啥物因遐啥犹太人的祖先犯足侪错误，人嘛感觉写落来，包括伊嘛甲耶稣基督杀互死，伊嘛甲写落来。啥物款的原因？因为要检讨啦。讲咱来个即种个好个人，咱即马个台有死，代表讲即个民族足勇敢个，敢做敢担当。所以你甲看以色列即个国家足强个，啥物款个原因人你汲取教训，人个历史拢写真，人毋敢写假。我个祖先啊，杀人放火，中间杀人，抢人个某，我著甲写写落。安尼人以后人个子孙啊，才会落检讨。讲阮倒位做了无好，无好，阮爱改进。所以人哦，你看，愈来愈精进，愈来愈优秀，即个犹太人。嘿，啊，包括日本人因写历史，伊嘛毋敢写假。你吼，包括你用去看天皇的历史，人伊做了无好，人嘛甲写落来。所以日本人即个国家是会进步的，因为伊若讲敢甲因做了无好，甲写写落来，代表讲因会传因个啥，因会落去改变。因会落变革，因会落啥？
照因历史的错安怎来做改，拢来甲做改良。所以这个民族会进步，这个民族会啥物文明开化。所以你若要看一个民族有救无救，你看伊的历史，你就知影。嘿，那伊杀人放火的代志，伊若敢写落的民族，这个民族原则上我来讲，伊绝对伫个以后会徛起。因为吼，我甲你讲一件代志，所有的人类的祖先拢杀人放火做上歹的代志，这伫个圣经内面就写好啊。咱的祖先啊，就是安尼啦，你免怀疑，大家拢杀人放火的啦。你莫讲你的祖先啊，偌好偌好，哦，偌优秀偌优秀，迄拢假的啦。你知影无？正港好看的历史是啥物物样？你伫写歹的所在，你伫检讨你家己，迄吼才是上好的历史。你伫检讨咱人类。检讨咱的祖先啊，到底做啥物物件做了无？所以吼，你若要写历史，你若要写正港的历史，你爱写啥物？写家己的错误。嘿，安尼我来讲，安尼这个历史才会看，因为我要看你错在倒位，啊，你要哪改？你知影意思无？我要看这尔。像那你要歌功颂德，哇，啥物偌英明，一上的，迄种假的拢无效。我看迄种物件要创啥？你偌英明雄伟，迄哪有效？对我都无帮忙啊！我爱的是讲我这个教训，吼、哦，你做了无好，你这个教训吼，啊，我即马要提来看，讲我以后不要犯同样的错误，啊，我要改革。我以后若拄到同款的代志的时候，我唔当看我吼、哦、不可以犯啥物同样的错误。你包括你看圣经古约遐时，所有你知影传播真理啦。咱的祖先啊，全部拢咧犯罪。人为啥物要写遐个名？迄个啥物？迄个境界，讲你唔通去做遐个代志。你若拄到遐，你就唔通去做，因为你以后会变安怎，全部拢甲你写落。你还袂做代志之前，你就爱想着后果。这就是啥物？这就是古约，予咱的上好的一个教训。咱为啥物要看历史？啊，要看啥物？要看咱会搁去犯错，因为迄。遐的代志，拢咱的祖先也捌做过，咱有可能会阁做无？你若无读册，无读好的册，白目，无去读到对的历史的时阵，你就甲你的祖先啊犯同款的错误。所以，为什么咱要去读圣经、旧约这种的历史？吼、哦，啊，咱要去读咱祖先的历史，什么款的原因？咱要检讨讲伊的错误到底伫咧倒位？啊，咱唔通阁安尼做。你知影意思无？甲咱这代唔通阁安尼做，安尼咱这个民族才有救。你知影意思无？代表咱有进步，这毋才正港一流的历史。啊，你若讲用我这个心态，我即马甲你讲了，你了解一个历史的原则，你要看啥物事？你即马去看国民党的历史，你看因拢安怎写因的历史？因拢写因拢无犯错啦。你知影意思无？哇，伊偌安怎偌安怎偌安怎，但是伊后尾。伊后尾安怎叫中国的人民，甲咱这个台湾的日本的人民安怎看破骹手？你知影意思无？规个吼，叫赶赶出去。伊啊吼，国民党伫个中国叫赶出来，即马讲伊嘛伫个日本安怎，伊嘛叫赶出去。嘿，拢全部讲的，虾米可能原因？因为这个民族拢在做假，未晓检讨，所以因就无救啊。你知影意思无？你爱看会出来人为什么灭亡？人有予伊时间改，但是伊拢唔改。嘿，这是一个主要的原因。咱讲，咱都予你时间改，予你70年改。啊，我看你国民党即马做了安怎？我甲你讲嘛是做落济个啊，我讲无救啊。你若讲吼，你若伫个中国倒来咱日本的时，你也好啊，真正好啊，检讨好啊，写你的历史，吼，甲咱伫个中国犯的错误，全部拢写落来的时阵，我甲你讲，你即个国民党还佫有救。啊，伊即马就是拢写假，所以嘛无救啊。嘿，因为吼、哦，因的子孙啊，因啊，拢骄傲自大。你去看马英九就好啊，伊拢无犯错，拢别人犯错的。你知影意思无？啊，拢推诿赦，拢啊，拢推诿赦罪，拢甲责任扫别人，拢唔是伊做诶，拢甲伊无关系。迄就是你去看马英九，就是啥物国民党的历史，因就是生做安尼。吼、哦，所以人一定甲啥物，甲这个国民党啊啦，完全看破骹手。你若搁看袂，你若搁看袂开哦，你就是戆。你毋是戆，可能是癌病的，你知影意思无？你一定，这都明明事实拢摆在眼前啊！你用你的上帝的良心，你若甲上帝
天人合一时，你去看伊，你嘛知影甲国民党拢共个啊，因个理数拢共个啊。因若发生代志，就变安尼啊，开始找一堆个理由啊，啊开始骗啊，开始做假啊，做假理数。啊，若准无法度做假时，伊就叫人去动政治啊。啊，这就国民党啊，伊吼可能甲明明拢吼国民党犯的错误拢撒互日本，迄拢日本人做个。嘿，迄拢毋是我国民党做个啦，你知影意思无？啊，所以因吼即个。因这个很傲大的民族性，国民党的民族性，变成他后面什么他的失败的原因，他到现在也什么，现在你走不下路了，也没路给他，没路给他走了，因为一定判死刑了，你知道吗？等要出战嘛。好，这样我们把这个历史的这个原由说清楚了以后，我们就要回来说日本。你要怎么用正确的心态去看日本，他们到底发生什么事？哦，你就要知影吼，咱即摆讲的两个重点，上面天皇在想啥，下面的政府遐内阁首相遐大臣到底在想啥？哦，咱即摆要开始做分析啊啦吼。好，啊咱吼先啊，咱即摆开始讲，咱要发动战争，迄个啥，迄个昭和天皇的历史是咱知影裕仁天皇啦。哦，裕仁，因为吼伊吼这是第二次世界大战甲太平洋战。甲太平洋战争上面主要的上面领导者，所以咱想要了解讲到底天皇这个朝廷因吼到底因咧想啥？好啊，咱先讲这个裕仁天皇哦，伊变啊继位啦吼。这个明治天皇死了要伊伫1912年的7月30号驾崩，死了以后。就伊个囝起来话叫做大正天皇，啊，你也知影明治天皇是啥物？一代英主都是啥物？迄个大日本帝国啥物？国家威信最高最高的时候，过来了以后，安怎开始啥物？坠落，伊就开始安怎倒倒的下滑。啥物款的原因？因为这个继位大正天皇哦，伊个本人有问题，嘿。啊，伊主要虾米款的问题？伊吼，我听讲伊细汉的时阵哦，得脑膜炎。嘿，伫个伊历史的记录讲，伊细汉的时阵，敢若发烧得脑膜炎。啊，得脑膜炎了以后，他留下一堆后遗症，你包括伊的神经有一挂问题，啊，智能也有一点点的问题。啊，然后我听讲，敢若佫有一支可能敢若手啊啥安怎你？小可有问题啦，所以伊吼等于讲，伊吼等于讲，甲一个正常的人来讲，佫差一开。啊，甲伊40岁以后吼，伊佫捌中风过，人讲的血，人讲的塌的啦。伊个血经叫塌的啦，大脑血经叫塌的。啊，再变做伊呾，变做小可精一寡，变做啥物？变做即个中风了啥物？精神病。嘿，啊，但是这吼较无要紧，因为吼伊前后执政的时间敢若9年尔，啊，伊就吼迄个时阵，因宫内厅就决议讲安尼袂使哩，因为即阵的天皇吼安尼有问题，嘿，你若阁落去安尼吼，咱大日本帝国吼可能会受到影响安尼，所以吼较紧吼裕仁的天皇安怎来做摄，算讲摄政就对啊。啊，所以这个裕仁，这个算讲伊迄个时阵阁太子啦，伫1921年的时阵，伊还阁太子的时阵啊，伊就伫做摄政啊，伊就伫帮伊爸爸啥物大正天皇伫化代志啊。嘿，所以伊嘛是足早就主政啊，差不多18岁就开始啊、哦。因为吼、哦，你若去看这个啥，看迄、那个算讲皇室典范来讲啊、哦，你若是太子18岁，你就会使亲政啊，你就会使去参加啥物？参加帝国议会啥物？贵族宴。所以伊差不多18岁的时阵，伊就啥物？伊就家己落去指挥啊，伊就家己落去了解政治啊。差不多20岁左右时阵，咱就甲建议做摄政，因为恁爸爸大正天皇即摆他家可能歹歹。有问题，嘿，所以吼、哦、麻烦你吼、哦，这个做太子的吼、哦，你爱较有，
你爱靠大头，你爱甲这代志拢规拢甲规，你规个拢甲扛起来。啊了，伊就甲这个大日本帝国政府啊规拢甲提起来。二十岁尔，咱讲实在无简单啦。哦，啊了，这个大正天皇伫个五年了以后，伫个1926年底的时候，伊吼心脏病死啊，心脏麻痹死，啊才47岁尔。啊，迄个时阵啥物？裕仁天皇就开始主，你知道，伊主要啥物？开始主政啊，吼。啊，这个裕仁，天皇哦，伊生咧当时，伊生咧1901年的4月29日，一直到啥物？1989年的1月7号，前后吼，前后拢总88岁。所以伊吼是日本天皇有史以来啥物上长岁寿的。嘿，我甲看历史的记录内面，伊88岁，伊算上长的。嘿，阿妈啥物？阿妈即个继位的时间算上久的，因为伊21岁安怎，伊就来坐大日本帝国天皇，一直到当时，一直到1989年，前后几年之后，前后差不多拢总差不多，你甲看68年。嘿，所以伊家己去换日本的政治安怎坐天皇，位置前后坐偌久，你知道？坐68年。所以这日本所谓头到尾的代志，伊拢足清楚的。伊拢非常非常的清楚，你包括太平洋战争，伊嘛非常的清楚，因为啥物？伊是啥物主要的啥物？算讲领导者，嘿，啊，伊嘛是啥物？伊嘛是决策者，伊有一寡代志伊拢做决定，所以伊是领导者，佫是啥物？佫是决策者，所以伊了解遮个代志，伊了解算上侪。啊，这个昭和天皇就是咱即马即阵的天皇的爸爸，就是咱明仁天皇的爸爸。嘿，啊，这个明仁天皇我嘛稍微介绍一下，伊明仁天皇生咧1933年，嘿，啊，所以吼、哦，伊这个第二次世界大战的代志吼，明仁天皇嘛捌经历过，所以伊嘛知影。伊毋是啥物拢知，12岁囡仔应该差不多足侪代志，伊拢也拢知影。嘿，啊无伊小可较大汉了，战后了，伊包括即个签旧金山和平条约，伊一定要20岁啊。所以遮个代志，伊头尾安怎拢足清楚的。嘿，咱即阵的天皇，即个明仁天皇安怎非常的清楚。嘿。伊迄个对昭和天皇的头到尾所做诶代志，伊嘛清楚，因为伊是即个明仁天皇是1933年生，啊，即个裕仁天皇是啥物？1901年生，差不多32岁时才生即个明仁天皇，裕仁天皇才生即个明仁，嘿，啊，所以吼，遮大日本帝国相关的历史吼，咱即阵的天皇非常的清楚。明仁天皇非常的清楚，因为伊有甲因爸爸的胆，迄个胆俩，你知影，规个拢扛咧身躯顶。其实伊嘛知影遮个代志，嘿，伊个吼比咱在座，包括我甲你，拢更较清楚遮个代志。啊，咱是啥物？咱毕竟是局外人啦，你知影，咱是伫咧较外口的人，所以咱无法度看到内面。但是咱嘛爱安怎？咱嘛爱小可了解即个历史的即个源流。到底对咱即马即个历史有一个啥物款的较大的影响？哦，咱来先了解一下天皇即个啥物，尤其是一个足要紧的天皇叫啥？叫做裕仁天皇。嘿，裕仁天皇哦，伊吼到底伊迄阵头壳咧想，头到底伊的头壳规个头壳内面拢想啥物物啊？咱来做一个说明吼。啊，咱咧知影1926年的时阵吼，裕仁天皇啦，正式继位做大日本帝国天皇。嘿，啊，伊迄阵几岁？伊迄阵差不多二十五岁啦，25岁就，算讲继位啊。啊，这甲伊伫个，甲伊后尾1945年的时阵，咱大日本帝国吼，规个战败时，伊迄阵四十四岁，所以我讲伊只头尾代志拢清楚啊。44岁，伊算一个成年，算一个足成，非常非常成熟的男性。所以伊对这个代志吼，拢非常非常的清楚吼，头到尾的代志吼。
啊，咱来稍微讲这裕仁天王医吼，到底生做虾米款的人？因为咱来讲实在话吼，因为第一时阵，第1945年进前吼，天王阿未叫麦克阿瑟规定讲，你爱迄个啥，你爱啥，你爱算讲做一个人间仙人进前，天王所有代志拢对老百姓拢保密的，你嘛查无资料。嘿，你敢讲伫咧战后了一寡口述的历史，才知影讲这个裕仁天王到底是虾米款的人？啊，无你一般你若毋是内面的人，你无在了了解裕仁天王到底伊的性情是虾米款的人？基本上啦吼，这个裕仁天王伊的这个人格来讲，伊是完全正常的人，嘿，甲咱。普遍的人吼，到底是无讲差偌远啦吼，他的判断能力是没有问题的。伊咧做一寡决策上面，伊上基本的逻辑架构，甲伊即个判断能力是一个非常正常的人。嘿，其实吼，甲迄个时正常的日本的人来讲吼，到底嘛无讲差偌远啦。嘿咧，因为伊上无吼，他不是像。金正恩也是讲像这个海山这种人，你知影意思无？算讲有一挂暴力倾向的人，他倒还不至于。啊，伫历史上的相关的记录，我嘛看袂出来，伊讲他有暴力人格倾向的问题，他也没有。哦，所以你爱了解伊的性情，到底伊是毋是一个正常的人，是不是会反复无常？我即摆上惊一个领导者是安怎，伊的性情足歹，然后反复无常。哦，我甲你讲，这种的人做领袖，一定是一个灾难。你知影意思无？我即马就讲，看讲是毋是这种的人。到我甲鉴定了以后，他还不是这种人。所以我同讲，排除一个最坏、最坏的一个状况，伊吼是一个，你知影吼？一个魔王。上无吼，伊毋是蒋介石、斯大林，还是希特勒迄种的人。上无，他还不至于是这个样子的人。哦，你要知道，你要先了解天皇的性，伊到底第一个他的脑袋有没有正常，第二个他的性情，第三咱来了解伊的身体。你这三项的时候，你拢甲了解的时候，你吼，即我就对这个裕仁天皇上面做一个正确的评价，差不多讲接近于上面事实的评价。哦，第一，咱来先讲这个裕仁天皇伊的智商吼，甲伊的学识。这个裕仁，这个天皇伊的学历吼，伊的学士啦吼，差不多咱即摆大学毕业，差不多有迄个水准。因为咱后壁你会看到伊发表一寡文书的时阵，迄拢我来讲，迄拢是裕仁天皇家己写。啊，你拢看伊笔法甲伊语法，伊受的这个教育水准倒还蛮高的。你若讲以你今日读过大学的角度，你来甲看伊写的这个。文法来讲，甲伊文笔，其实他的逻辑都还非常的正常。你即马看一下伊，你就知影这個人读个是正常的。你爱看伊讲的背后迄个啥物，迄个逻辑架构，这個、人读个有正常啊，无正常。你看一下伊，你就知影。啊，佮伊讲的话，因为伊讲的话，咱拢唔知影啦。你知影意思无？因为全规个天皇的消息是对人民啊，完全拢封锁的，所以也没有只字片语，你拢查无啦。你吼即马查话是啥？你知影？伊对我公布一挂啥物？一挂伊的文书，伊写来一挂文章，这个人到底他较有正常啊，无正常？你用伫这方面来个做一个研究。你包括咱的一挂迄啥，你知道咱的大日本帝国线嘛？迄全部拢伊家己亲笔写的呢。你知道意思无？你家己去好好看伊笔法，伊这样他搞正常，有啦，正常啦。他的学士差不多大学毕业。伊。伫个伊敢若23岁时，捌来咱台湾的时阵吼，参观过一间，伊做校主的时阵呐，伊捌来台湾参观过一间，敢若1923年的时候，伊捌来过台湾一间。啊，伊嘛捌去欧洲留学，去留学差不多敢若3个月款，敢若是3个月半年还是1年，我袂记咧，应该是超半年的款，伊捌去留学过。所以伊对这个欧美代志实际上伊嘛清楚，因为伊底下住半年，所以伊对人这个文化小可了解。伊底下少年时，底下敢那
1920年代左右，差不多十七八岁时阵啊，因拢爱，因全部拢爱流血。哎、欸，所以伊迄个时阵，伊嘛捌处理过就对啊。啊，所以伊整体来讲，伊这个人的学识是正常的，是伫迄个时阵来讲算真悬的啦吼。伊的读甲无问题，伊的智商没有问题，他有大学毕业的水准。哦，第二个学员日本人来讲，伊的自尊算足高了啦吼。那以天皇来讲，安尼是及格啦吼，够格吼，没有问题。所以他的学识也没有问题，然后智商也没有问题，因为伊既然用大学毕业，佮写遐文章来讲，我看拢正常诶啊吼。所以他整个学识上面做基本判断是没有问题的。我即摆上惊就是他甲怕伊反，然后啥物反复无常诶啦。哎，也是讲未受良好教育，这拢是一个足大的问题。你若要做一个领导者、leader 来讲，是足大的问题。哦，原则上，一人天王的学识跟智能是没有问题的。过来，咱讲伊的性情啦吼，我倒没有看出来讲有啥物暴力的倾向吼。嘿，咱包括一挂文章啦吼，啊，包括一挂迄个算讲伊，后来人退下的一挂传记来讲，应该他也看不出来有这方面的倾向吼，啊个一点啦吼，咱吼主要看伊虾米人，要看伊个某，看伊个某是咪正常个啦吼，就是伊个太太，就是裕仁天皇个太太，就是这个良子，就是裕仁天皇个太太良子吼，伊嘿，你甲看伊到底过了好啊无好，大概你咪看会出来这个。这个啥？这个裕仁天皇的上面，伊算讲伊的性情。嘿，原则上这个良子太后嘛过了袂歹哦，看起来嘛阁真正常，啊嘛一个真温和的人。所以，你若看这个良子太后哦，你这个来个看啦吼、哦，啊对照这个裕仁天皇来讲，因两个性情倒还没有说很暴力啦，也没有暴力的倾向啊，也不会反复无常啦，伫个日本人的眼光来讲，这算讲足正常诶吼，算讲伊嘛是一个正常性情的日本人，嘿，因为吼，咱爱排除一个状况，讲他这个裕仁天皇是像海山那样的人，还是像希特勒、斯大林、毛泽东、蒋介石迄种的人拢爱片面，伊是毋是这种人？伊若是这种人，我甲你讲，哇，这代志就非常大条啦。伊嘛袂去做导航的动作，嘿，因为咱后尾天皇讲唔通阁拍降符，所以伊签降符文书签落啊，嘿，所以代表讲伊的性情是无问题的啦。你知影意思无？这非常要紧。你若讲海山那种的人，你甲拍死伊都唔提啦。你知影意思无？除非你甲抓出来，你包括金正恩迄种的人嘛，讲足残忍的人，你知影哦？伊袂家己退让，你爱甲抓落。你怎样意思不？伊袂甲你提，你爱甲抓落，因为他不会有愧疚感，伊的良心一定哪有规个拢丧失个，伊一定不是一个正常的人，伊是一个精神啊！你听有无？迄种人你著爱甲判死，应该抓落。伊只家己个落，你包括蒋介石这种人，你若去坐到位的时候，伊拢无愿意放。你怎样意思不？你爱甲抓落，你爱甲判死，伊只家己个落来。嘿，所以一个。最恶的人哦，伊对这个权力的欲望是非常的大，伊要定安人，嘿，因为伊惊伊失势，这就是一个最恶的人，伊的啥物，伊的迄个心态。你足简单，你去看海山迄种的独裁者，有无？利比亚戈达会，吼、哦，啊，佮包括这个啥物，咱知影蒋介石、毛泽东、斯大林、金正恩，他们有一个共同的有一个非常非常共同的特色，他们对于这个权力的欲望是非常的高，够见他们掌控欲、霸气的，我讲伊就甲霸咧就对啊，伊无愿意讲我要摕落来，我要输，伊无爱这种人，伊是个啥物，算讲就人讲的死硬的嘴白的人，一条路要行到乌的人，这种的人你就爱啥物，用法律的方式，还是安那甲判死刑给伊落来。哦，你也知道我讲的意思，恶人，你知影哦？恶人是安怎？人讲的恶人哦，你知影哦？伊顶多就想要霸权的，权力什么？伊感觉伊上安全感的所在是啥物？他拥有权势的时候，伊用控制别人的时阵，嘿，伊也感觉有小可安全。嘿啊，
啊吼，这就是一个啥物？这就是一个独裁者、恶人的啥物？伊的心态，你爱去把伊的心态拢抓着。那裕仁天皇倒还不是这样的人。你包括伊战后了以后，伊吼去向麦克阿瑟请罪，嘿，啊看麦克阿瑟讲要怎处理。所以原则上，伊吼是一个拥有正常性情的啥物？诶，这个日本人，所以伊是一个正常的人类就对了。吼、哦，我即马就干那要证明一点，伊上无是正常的人类。咱卖讲伊是神啦，咱讲伊是毋是一个正常的人就好。啊，佮有基本的良心嘛，我要证明安尼尔。安尼我证明了是毋伊，是毋即个交恶天王、御人天王是一个啊佮有良心的人，无毋对。嘿，我就干那要证明安尼尔。嘿，因为这足要紧的，因为这影响到伊做一寡决策的啥物，伊基本的判断，代表讲伊这人是正常的。所以伊的智能甲伊的这个啥物，甲伊的性情都是啊，都是没有问题的。啊，过来我即摆要讲伊的身体状况，都嘛袂歹啦吼。因为伊后尾活到88岁，来讲比一般的人来讲，拢算较长岁。因为迄时普遍上查甫的差不多75岁尔，啊，伊活到83岁，所以来讲哦，伊的身体阁算袂歹。但是我听讲伊少年的时候有一段时间差不多15岁之前，算加较无好。啊了以后就啊阁算还不错，我还没看出他有生什么大病嘞吼，无哦，伫个记录上无。所以原则上吼，裕仁天皇是一个啥物？嘿，是一个正常的人类。啊，在那个时代来讲，还算蛮优秀的，哦，算差不多前20%，还算蛮优的啦。嘿，这就是啥物？咱来先了解一下裕仁天皇到底是咪有正常的人格、哦、智能哦，这吼、哦、你拢爱完全清楚哦。你爱了解这裕仁天皇是咪一个正常的人？好，啊，过来，咱过来讲一点啦吼。这个明治天皇就是这个裕仁天皇的阿公吼、哦，伊算讲捌讲过一寡话，伊伫个日俄战争，因为咱来讲吼。大日本帝国要成立的时阵，主要的原因啥物？咱这个亚，咱规个亚洲拢啥物？拢内忧外患，就是咱家己内部就落后的啦，就野蛮落后的啦。啊，外部啥物有帝国主义啦，所以咱明治天皇起来啥物？起来，一个明治维新啦，起来要做改革啦，啊。伊嘛知影大日本帝国起来的路安怎困难重重，虾米款的原因？因为外面拢帝国主义，吼、哦，帝国主义列强是几啊个啦？你看英美法俄俄，干那这五个，这五个拢足歹溜，五个拢足歹溜拢其实讲话是拢真强的，对咱大日本帝国来讲算足强的。所以伊嘛知影讲这啥，这早晚啊个啥，甲帝国主义早晚有，你知影早晚会。算讲会有一战，你包括这个明治天皇起来了，第二年伊就甲靖国神社就起好啊。什么款的原因？因为伊知影伊会死人，这个国家起来一定会死人。照迄个历史的惯例，大日本帝国这个国家起来一定啥物？一定战争、战争、战争、战争，搁再战争，战到大日本帝国拍落为止。因为我讲这就是啥物？这就是命啦，时代命啦，这你不用紧的啦。迄、那个像迄个时代人真悲哀啦！其实我讲个是，你嘛无啥物像咱即摆有啥物自由民主个社会，安尼我互你选定呢。较早我甲你讲人个命运，我感觉足可怜个，命甲运拢足歹个。你嘛无啥物好紧个啦。迄、那个时代就是拢帝国主义伫共做殖民地，你放眼望去啊，全世界所有拢人个殖民地啦，拢帝国主义伫占个啦。全世界80%个。土地拢伫咧帝国主义列强的手头，嘿，啊，你看要安怎？起来了，你若要对抗这个状况，是毋是发动战争？是毋是发生战争？不管是你主动发起的战争，还是别人来催你的，我甲你讲，你早晚会去拄到。嘿，所以就是讲，你迄个时阵做一个国家领导者的为难，你嘛知影讲，这起来拢战争。啊，有影伫个即个明治天皇起来的时阵，拢战争一直战。你包括岛，你包括伊家己起来了以后，伊第一场面对啥物岛幕战争，啊，了个西南战争嘛叛乱呢，人民伊算伊一挂武士嘛，佫跳起来叛乱的呢。
啊，佫有甚物？你知道？啊，佫有了后尾咱知甲午战争，啊，佫来了以后佫接一个日俄战争。咱下诶几个章节去讲到日俄战争，稍微来讲一下。你甲看，沿路拢咧战争啊，差不多十年、二十年时间搞到咧战争、战争、战，不是内忧就是外患。啊，这是咪大日本帝国的宿命，没有错。嘿，啊，加上还有一个问题，讲伊下面的政府采取的是啥物？是军国主义。啊，军国主义跟甲啥物？甲这个帝国主义是早晚绝对冲突的啦，早晚会有一战啦。嘿，啊是战到死安尼尔啦，战到啥物人死安尼尔，因为包括日本的军国主义，伊嘛只有因要战死。嘿，因为因起来的目的就是要战争的。嘿，我讲他们的目标吼、哦、非常的明确，就是要捍要啥物，要捍卫我日本人甲亚洲人的权利，我伫咧专求。你知影意思无？足简单，伊的目标是足明显的。你若迄个时阵，你看遐所有历史，伊咧讲的一寡报章媒体讲的，你就知影日本人普遍上迄个心态。所以你军方的心态，你也甲抓好准。因是吼、哦、对应的啥物，对应的这个啥物，因的基本的这个权利啥物，因是安怎？因是家己掂咧伊的手头，搁安怎？搁家己在掌握。嘿，伊要伸张家己一个权利。嘿，啊，咱先讲这个日本天皇，咱等下再来讲啥物，讲军方的态度。那日本天皇迄个时阵，明治天皇伫咧日俄战争的时候，伊吼讲一句话啦，讲四海之内皆兄弟，为何风雨乱人间？其实我讲的这就无奈的，你知影意思无？因为你拄到一寡战争来讲哦，是别人来催你的。啊，你迄场的战争你无怕嘛？袂啥，因为迄时阵人咧讲的干柴烈火啦，迄规个战争的要素拢摆在你眼前的时候，你迄场战争你无怕咧嘛？袂啥的啊？嘿，你知影意思无？所以战争的要素拢一定系咧面头前的时候，你就去爱接受这件代志，就是这场啥物会发生战，这个算讲要发动这个战争的啥物，伊的原因啊啦，全部拢有就对啊。你无得回避啊！啊，你是要打这场战争哎？你包括日清的甲午战争就好啊。迄嘛是别人来甲你惹的啊！伊来你只土窑啊，你死啊，你安尼对啊，规个朝野拢激愤啊，讲你爱讲球，安尼传安尼好。哦，你包括甲午战争嘛是安尼，嘿，一部分是人来吹，啊，一部分嘛本来啥，本来嘛有迄个意愿，嘿，所以迄场啥物，迄场战争就会发生，包括甲午战争。啊，你若讲日俄战争是咱无爱，但是无法度。因为咱含大清帝国已经讲好啊，伫咧下关条约时就签落啊，讲阮日本一定保护你大清帝国伫咧东北的利益。啊，这个包括这个啥，这个俄罗斯帝国嘛，甲大清帝国强的就对啊，强做迄个啥物，强做迄个旅顺就对啊。啊，所以我问你啦，因这个。大日本帝国跟俄罗斯帝国是在东北上面，是不是有利益上的冲突？早晚会有一战。嘿，这是完全无唔对的啊！啊，所以这个明治天皇就讲一句啊，讲四海之内皆兄弟，为何风雨乱人间？伊讲这就无奈的。而且迄个时阵呢，俄罗斯帝国的国力吼是日本的，你知道几倍？你知道四倍。我讲的是啦，是一块硬骨头啦，你客无啥会累。但是我来讲吼，算讲要拼看卖啊咧，嘿，啊，迄件咱着好运。主要讲到是，咱嘛无完全拍赢啦，是拄啊俄罗斯帝国发生革命啦，啊，才甲咱大日本帝国去救着，才签一个普兹茅斯条约啦。啥物款的原因之后，列宁起来革命，嘿，啊，才甲咱救着，所以咱好运啦。到因为迄个时阵呐。俄罗斯帝国的皇帝阁继续落去坚，算讲阁较坚持落去时，咱可能嘛挡袂掉。但是咱讲一句话，咱真正好运。嘿，因拄啊列宁哦，拄啊规个拢起来革命，因为带因迄个时阵，你知影因俄罗斯帝国人趁哦，
前面的战争的时候，伊啊啦，因较紧啊啦，发较紧，趁人咧无用时啊，发动革命。嘿啊，所以这个俄罗斯帝国的皇帝才安怎才签一个普兹茅斯条约。嘿，迄嘛算咱捡到的。哦，啊，这个预言，这个预言天王嘛讲啊，伊要发动太平洋战争进行，伊嘛是靠的哦。什么款的原因？因为伊知影这场的战争会非常非常的大，因为迄个时阵是啥物主要的战争？啥物总体战？不是说从日俄战争安尼国底伊个战场是局部性的哦，唔是，而是全面性的战争哦。哦，还是全面性战争，迄无共款，所以伊为啥物流目屎？因为伊知影代这件代志足严重的，你包括太平洋战争这件代志足严重，伊要做这个决策的时阵哦，讲好是伊嘛知影讲害啊。但是我来讲，所有战争的要素拢伫你的面头前，你这场战争你不爱拍嘛无法度啊。伊准讲伊不爱嘛无法度，这唔是伊用懂，因为局势就是安尼。嘿，啊，咱下一个章节是咱来讲吼，这个伊的外部因素跟内部因素，咱来做一个检讨，为什么会发动这一场战争？啊，咱即马这一章要讲的啥物？讲日本天皇伊的心态。啊，甲啥物？甲即个日本国下面即个政府普遍上伊个氛围，到底迄个时阵日本是啥物款个？你知影吼？啥物氛围啦？啊，即个要发动迄条战争啦，因为咱爱知影吼，人类是一个感情的动物，是有感情个。啊，伊若要发动战争，甲无爱发动战争哦，人讲个民众自有天意，天个意思，要互你发动迄条战争也是无。其实天拢往甲你拿嘛，天嘛温存你去发动迄场战争，啊是安怎？你去被动接受迄场战争拢共诶，拢讲有一个天意，因为你爱徛咧上帝的角度。其实战争是一个啥物主权的行为，是一个审判诶。嘿，这是啥物？其实你讲战争遮尼啊大，你包括第二次世界大战，人讲这是天意呢。你知影无？这是天的意思，要让你发动这场战争的。因为恁足侪人拢犯罪啊啦，啊！你这罪你要怎来处理掉？上歹的就是安怎发动战争，大规模的战争，这类啥物？人类一定犯啥物？集体的罪才会有战争。啊，无法度，这类是啥物？上帝审判，一判咧吼，你啥物人都爱去发动战争，啥物人都爱被动啊啦，去让人这个占领。其实我来讲吼，这拢有天意。嘿，这种天意，虽然讲天意啦，天意啦，主权啦。你为什么讲战争是一个主权的行为？因为吼，迄是啥物？迄是上帝有一部分要啥物，要互你意愿去发动的。所以你也知影，咱人类的历史当中，不管是大件代志，还是细项的代志，全部拢有啥物？上帝这个决议伫咧你内面。包括伊讲美国，你敢发动战争，伊就发动战争。为啥物？迄是上帝意志。嘿，那上帝决定要让这件战争要发生的时候，你嘛无在了动啦。啊，伊若讲要让你无战争的时候停落来，卖拍，真正大家嘛未拍。所以我来讲，这就啥物？这就上帝的主权啦。嘿，所以你要知影战争是啥物，是主权的行为，迄是啥物相关的决策者啥物伊的行为。所以你要记，为什么美国总统有发动战争的时候，你包括日本天皇。你包括国家的领导者，拢有啥物发动战争的权利？啥物款的原因？因为迄种我讲，迄种天的意思啦。哦，啊，你爱了解这个啥物？啥物是主权哦？这方面就深奥，你就好爱去看圣经。哎，你爱知影上帝拢是啥物参与咱的历史，包括咱今麦历史，嘛拢有上帝啊，也决议在内面。啊，这个上帝的决议哦，伊就影响咱所有的人类，你包括影响美国人、影响日本人、影响中国人，甲影响咱台湾人。嘿，啊，咱会共同去做一个决策，咱后尾去签一个条约。其实我讲，这种天的意思。你包括日本天皇、裕仁天皇，伊嘛讲较紧导航，啊，这嘛天的意思啊，这叫做天意啦。哦，天的意思就这样，叫天意啦。哦啊、所以我讲明治天皇就是这个裕仁天皇时，伊伫咧发动这场战争进程哦，其实伊是流目屎的。伊知影讲啊，都无法度，这场战争就是爱拍，迄就天意啦。你知影意思无？流目屎，你嘛无法度啊，你嘛是爱拍。啊，伊嘛讲同款的一句话，
这就是冥地天龙讲的什么？四海之内皆兄弟，为何风雨乱人间？啊，这就无法度。你若讲会讲这句话，你就知影足无奈的啦。你着风台要来，你有法度甲挡？你知影意思无？你着讲到是，你着一个人尔，你变啊？迄、那个局势要发动战争，所有要素拢有诶时，我问你啦，你吼，我今仔讲诶是，你是干那衰小坐迄位尔啦，嘿啦，因为迄个时阵就是要发动战争诶啦，所有人拢准备要发动战争诶时，我问你，你有落甲动？你一个人尔啦，你讲你准你天皇啦，嘿，啊你真正甲动，人下骹手底拢听你诶嘛，敢袂搁伫咧别位对无？搁甲你乱起嘛是会啊。所以要完全来阻止是安怎是有一个难度的啦，有一个困难度啦。而且咱还佫讲一点，伊下骹即个甚物政府甚物采取的政府甚物军国主义，迄佫更加歹动。你若讲真正天皇去动这件代志，可能叫暗杀。嘿，因为伫个战后的时阵，天咧战争要结束的时候，天皇嘛差一点仔去用暗杀。迄个咱知影甚物讲救命的。工程事件，就是伫个啥物皇居发动一场啥物叛乱。你甲看到，你看天皇会叫暗杀无？其实会呢，你吼，包括咱咧讲的，咱讲后壁，咱咧讲一个人叫叫三本五十六，伊嘛差一点仔叫暗杀的。嘿，迄、那个啥物，迄、那个军国主义的少壮派就是啥物啊？一直安怎，一直要发动战争。嘿，孤立战争就对啊。讲你唔通停落，你吼一定爱继续跟，一定爱啥物，一定爱甲你个咱个气兵啦，一定爱甲顶出来，别人吼则袂敢欺负。嘿，即个啥物？即个军国主义普遍上的心态。哦，所以咱会用看到吼，裕仁天皇哦，其实伊对太平洋战争来讲，伊整体心态啥物，伊是反对的。嘿，我下一章节时，我还佫会做证明。其实伊是反对战争，因为我讲，因为你一个军人发动战争是足危险的，尤其是整体战。你若打赢，你嘛是大日本帝国的天皇啊。你若打输的时候，我甲你讲，你就无一定啊。你吼可能会甲俄罗斯帝国迄个皇帝讲，伊后尾安怎？你知道？规家伙安怎上断头台去用出战，去用清断掉、清杀掉。所以我讲吼。军人一般来讲，较不爱发动战争，是下骹手底人较要战争的。你知影意思无？嘿，因为我咧讲过，伊即摆天皇都坐了稳稳，伊奈头壳歹歹要去发动战争。因为若战咧，我咧讲，若赢伊嘛是天皇啦，啊若输咧，输你就变战犯。我甲你讲，所以我们你从你想咧，你用一个心态来想，若日本天皇伊是一个正常的人类来讲，伊真正足愿意发动太平洋战争的嘛？我都讲了一个利害关系啊，伊若拍赢，伊嘛是天皇啦；啊，若拍输咧，伊头号战犯呢。啊，有影战后的时阵一段时间要甲这个啥，这个明治天皇啊，不，迄个裕仁天皇啥物列，甲列入啥物你知道？甲级战犯，头号战犯，第一个要甲裕仁天皇编入，啥物款的原因？对啊，这就是我咧讲的这个要害啊。你若打赢，你嘛是天皇；啊，你若打输咧，我甲你讲，你若照宪法来甲看，我甲你讲吼，头号战犯，真正是伊。但是我讲，伊就无法度，伊就法律的位置坐咧迄位，因为大日本帝国宪法现在内容也不是裕仁天皇可以决定的啊。迄都因阿公的时代就安尼写啊，啊无伊嘛爱是承落来尔，伊也无法度做决定啊。讲我不爱这件代志。因为伊的这个天皇是啥物？是世袭的啦。你不管你愿意也无愿意，买也无爱，我甲讲，你就是爱去承认这件代志。你天皇在法律上啊，拥有大权。这就是大日本帝国之后的这个宪法的设计。啊，你也知影大日本帝国有啥物设计？我之前就讲过，我就不在这边赘述了。嘿，所以你看，天皇敢真正愿意战争，你真正爱去体会伊的心情。嘿，啊，我讲的这些代志拢真诶，拢是事实。你用去查一寡资料时，这拢是你啊，拢比较公开的部分啦。哦，啊，包括为虾米后尾这个裕仁天皇伊会安怎较早的啥，较早用
巨婴终战，就是讲要较早结束这个战争，拢甲伊本人有关系。其实伊本来就无愿意战争啊啦，啊，但是无法度，人下家手就讲要拍，啊，无多拍个嘛样哩。嘿，啊，拍了了以后看袂使，其实伊足早就要投降啊呢。我看历史为战争发动第二年的时候，伊就想要投降。嘿，吼，咱这后边咱来讲吼。好，啊，咱咧讲吼，咱爱怎啊？咱伫日俄战争了以后，迄个普兹茅，日俄的普兹茅斯条约了以后，咱大日本帝国政府的势力就是下骹迄个日本国的势力啊，伊就侵入去东北，甲朝鲜。吼，啊了以后吼，迄个大清帝国规个向瓦解掉去。啊了就安怎？规个拢因中国拢起乱，军阀内战。你敢知啊？规个拢开花，规个你知影？规个即个啥？规个大清帝国安怎？规个向拆甲烂烂。迄个时军阀内战，敢若较有名的军阀就超二十个，所以规个中国军啊根本就是遍地开花啦，全部拢叛军啦。那迄个时阵，伊大伊从你啥？你以迄个大清帝国皇帝溥仪的角度来讲，末代皇帝溥仪嘛。的角度来讲吼，迄个时阵中国拢叛军，你包括孙文嘛叛军，蒋介石、毛泽东因遐全部对迄个啥，对迄个啥，迄个大清帝国的溥仪来讲，全部拢叛军。你包括张学良嘛是叛军，因拢叛军就对啦，因为本来是属于啥，本来属于大清帝国，恁才下骹手底来乱的啦，所以才拢叛军啦。哦，啊，但是都这就是一个事实，因就是安那军阀内战。你包括蒋介石嘛是一个军阀，讲啊是这种叛军啦。你包括蒋介石、孙文这种叛军啦。你以迄个大清帝国的角度来看，是这种叛军。所以因是啥物逆贼？你也叫做逆贼孙文、逆贼蒋介石、逆贼啥物袁世凯、逆贼这个张学良，全部拢共款啦。对大清帝国的皇帝来讲，这拢叛军啦。啊，都无法度，人都叫你退位，你就爱退落来啊。人甲你用强的，啊，无你变安怎？啊，你都做了无好啊。你的时代要做一个结束啊。嘿，啊了，以后因中国就变成啥物，拢无主权的开会啊。所以迄个时阵，伫1912年了，这个大清帝国的这个皇帝溥仪退位了以后哦。中国就安怎？嘿，伊就变作一个无主权的啥物？诶，部落混战的殖民地，迄块土地无人诶，你知影意思无？因为大清帝国，你知影？诶，皇帝忽然间退位，啊，我问你，退位了交予要到底真正要交予啥物人？实际上是交予袁世凯呢？啊，你交袁世凯嘛唔对啊，因为伊嘛唔是国家，伊是啥物？伊迄个是家己要做皇帝啊，了以后嘛是袁世凯嘛死了以后开会，所以变作啥物？中国变作无主权，伊毋知变作啥物人个啦。因为本来是大清帝国溥仪个，啊溥仪了以后，伊甲即个算讲伊逊位啦，啊逊位了以后吼，伊甲所有权力拢交袁世凯要全权处理，结果袁世凯甲篡位啦，吼安尼就变作拢开会就无人个啊嘛。像的，你甲讲中国迄时阵主管像的，无人会啊。吼，啊，你若讲要来照法律来讲，占领袂使哩，移转主管来讲，应该还阁属于溥仪的，阁属于啥物？原住地大清帝国迄个啥物？迄个溥仪的。啊，阁有一点，伊是替大清帝国的皇位，那照法统来讲，伊满洲国迄个袂使放弃，伊的故土啦。就是伊东北啥物龙兴之地，迄伊袂用放弃个，因为迄伊祖先个土地，伊无权利讲要放弃。你一定要有一个所在住嘛，对无？你满清人，你应该搁一个所在住。所以咱大日本帝国为啥物入去了以后，咱就甲即个啥大清帝国甲剁做两半，北边个就是满洲国，南边个就是中华民国，就是要帮伊分家啦。无因伫个内面加差拢袂平和啦，所以咱大日本帝国啥物，咱就即个啥物，决议讲咱要甲即个啥物
大清帝国来做分家，北边是满洲国，南边是什么？是中华民国。啊，咱甲信两个国家，啊，迄拢什么？大日本帝国天皇的殖民地，帮伊信两个国家。啊，咱要做邦联，因为什么款的原因？因为较早遐中国人捌甲日本斗相共过。人讲的汉朝甲唐朝的文化，其实对日本的影响足大，因为日本的文化本来什么汉唐文化，这是一个属性。啊，所以因为较早吼，因中国遐个人捌甲日本斗相共过，啊，人经过一千年了以后，人要报恩，所以人当年就这个信两个国家。所以我也讲一件代志，这是我来讲，这是完全拢合法的代志，这种叫天地法类型的。是咪大清帝国早就爱分两个国家，一个北边的满清人，你的国家嘛，因为你本来你就住在遐嘛，啊，佮一边就是你的大明王朝亡去遐人嘛。因为你无爱有满清甲你殖民啊，所以你起来反抗嘛。嘿，啊，所以阮这边土地，阮嘛恨你啥物？恨恁中国人啊，就是这汉人啊，啊，这嘛无唔对的啊。你照法律来讲，你就是爱分安尼啊，北边分满清国，南边分啥物？分中华民国，这完全拢正确的。这拢完全照啥物？照历史、照天地法、照有材料处理的方法来处理的。所以咱认为甲分家是完全正确的。在迄个历史点来讲是拢正确的，吼、哦、啊！但是你若要讲这代志的时候，你来伫个什么日俄战争了的普兹茅斯条约开始讲，咱大日本帝国包括下靠日本国什么伊的势力存入去东北，哎，即马拢伫个东北啊！啊了以后啊，吼，因着军阀内战拢开火，即马中国嘛无主权啊，因伫个迄边土地主权什么人的拢还无决定，反正伊着什么部落殖民地。因就是一个部落殖民地就对，嘛无主权的啦，你嘛找无头啦，啥物人要做头？是要找蒋介石做头，还是要找毛泽东，还是要找这个啥物张学良，还是要找阎锡山？麻烦你甲我讲，中国迄个时阵啥物人在做头？找无啊，所以伊无主权的啊，对无？遐传遐军阀，啥物谁都不服谁啦，啊嘛没有不是一个国家啦。一起结上面部落的武装集团，跟他今麦 ISIS 安尼尔啦，嘿啦，也是无主的啦，那个不是国家啦，嘿啦，啊，拥有武器啦，到处征兵啊，所以迄就是上面传播中国上面传播拢恐怖组织啦，啊，就是军阀内战啦，啊，话到白就是中国迄时阵政治就生做安尼无主之地，啊，无主之地了啦，先占先赢。嘿，什么人先占到什么人赢？啊，就是迄个时阵的历史点，你也甲看作中国迄个时阵政权是安。啊，迄个时阵俄罗斯帝国规个一定瓦解啊，一定叫列宁甲伊安怎迄个共产党甲占，甲占关注在俄罗斯帝国，所以伊的国力威啊，无迄个心情，无迄个时代，咱来插咱，来迄插啥物？插大清帝国的代志。因为应该选择无用，伫内战，嘿啊，所以吼、哦、变作讲吼，咱大日本帝国手就讲存入来东北，甲占落来，即有历史的因缘。啊，佮讲替中国人分家，甲大清帝国甲中华民国分出来。嘿，好啊，了咱因为日俄战争不关注，咱的手存入去大清帝国，啊，大清帝国瓦解时，咱的势力嘛拢伫咧东北，就是因个啥物东三省啦。东北三省啦，咱的势力早伫遐啦。啊了以后，咱就培植一个军阀。啊，伫个日俄战争了吼，伊就主要一个北洋的军阀，因为迄时主要是迄个袁世凯咧换迄个中国的政权，就是大清帝国帮伊了以后，权力拢交袁世凯。啊。袁世凯下面有一个将军叫做张作霖，嘿，迄嘛是军阀，迄嘛是啥物？一个伫咧东北的军阀。啊，了以后，即个算讲袁世凯倒位了以后，东北的权力啊，拢落入啥物？张作霖的手头。嘿，啊，过来算讲张作霖哦，伊后尾死，敢若伫1927年去炸弹炸死呀。啊，炸死了以后，就叫伊的囝张学良安怎，甲即个位甲贴。算讲家己贴起哩，所以张学良伊嘛是一个啥物叛乱分子，伊嘛是一个军阀，嘿，伊嘛是军阀哦，嘿，
嘿，啊，伊，因为伊本身是军阀，所以伊嘛唔是，伊嘛也不是一个国家啦吼。啊，了，咱啊先吼讲一个人，就要紧叫做溥仪。溥仪伊伫1912年吼，去迄个袁氏甲逼退位了以后，伊后尾一直倒，一直倒，一直倒。嘿，伊就是拢去即个。包括国民党啦吼，共产党啊，也是讲去北洋军阀安怎，敢那伊吼，敢那是强，敢那是强是啊，伊强限，强限限制住，限制住居就对啊。但是伊阁保留啥物？保留即个啥物大清帝国即个名号。啊了以后吼，伫个差不多1926年的时阵哦，敢那伊即个溥仪安怎，伊强冠伊安怎，伊安怎，伊敢那去即个。这个敢那是用这个中华民国，你知哦？就是不啦，就是这个国民政府啦，就是啥物？就是蒋介石一帮人安怎，伊家赶出去。啊了，溥仪就开始流亡，流亡去倒位呢？伊就是靠这个蒋介石的国民政府安怎，伊家赶出去。啊，赶了伊就流亡，啊，流亡去倒位去？流亡去天津。嘿，就是日本的这个租界，啊，结果咱。这个大日本帝国就改保护，保护溥仪，啊，保护溥仪了以后吼，向这个溥仪向送登去东北，啊，送登去东北了以后，咱这个日本国遐军官，你知道，就开始想，你知道，想胖啊，了以后，伊就安怎，你知道，伊就讲安尼，你吼，这个啥，你这个溥仪，你爱护卫，你爱。会哦，你较早啥物？你的权利，嘿，就是你吼、哦，较早你的龙，你的龙兴之地是毋伫咧东北？啊，我即摆伫咧东北，甲你设一个国家，啊，我甲你控制，好无？我甲你保护，好无？啊，互你护卫做皇帝，做啥物？做满清国的啥物皇帝？啊，溥仪当然嘛讲好，因为吼、哦，溥仪吼、哦，册啥？册即个蒋，册啥？册蒋介石。一帮什么叛乱分子？你还记得蒋介石就是叛乱分子哦。你若对溥仪来讲，因为伊是大清帝国皇帝，你即马你搞我的什么殖民地安尼搞不？啊你死啊你！结果这个什么溥仪哦，就甲日本国这个什么这个军国主义的少壮派就倒的。啊，咱天皇哦，原则上嘛同意啦。什么款的原因呢？因为白白拢皇帝，因为亚洲的时阵啊，佮。皇帝除了溥仪了以后，佫敢若剩泰国，啊，敢若佫剩迄个啥，剩咱大日本帝国。啊，然后还有一点哦，咱日本人是守约束的。咱伫个下关条约时有甲因讲过，恁大清帝国以后若出问题的时阵，阮大日本帝国一定甲你斗相共。因为你爱看迄个两亿两的白银，你知影意思无？迄就一个约束，讲你若以后出问题吼，我要甲你斗相共。下关条约啦，你知影无？以这个大清帝国提款2亿2的白银去救了咱这个大日本帝国嘛，去救了亚洲。啊，迄个时阵就等于敢有一个协议啊，讲你万一你若一讲大清帝国，你若落难的时候，我大日本帝国我一定甲你斗相共。敢那都有迄个意思啊。啊，因了有一段时间，因个感情变到最好，伫1895年了以后，因个感情就变到最好个啊。啊，所以这个溥仪哦，落难了以后。在1931年辗转来到东北的时阵，日本就啥物，尤其是下面遐军官就决议讲，我要伫东北设一个国家叫做满洲国，就是要做要啥物，要甲溥仪啥物迎回等于伊祖先那地土地头顶要阁互伊做皇帝，叫做啥？叫做满洲国。所以这个呢，复辟是不是合法的？其实是合法的哦，早就爱秀。咱早都爱设一个满洲国，互溥仪登去，互即个满清人安怎退出关外，爱退出去。你唔当伫个关内，甲人伫遐争啦。你遐伫遐发，你拢伫遐发动内战啦。尤其是迄白洋迄个军阀，甲蒋介石一批人安怎？嘿，你知哦？算讲白下，因为啥物？因为伊是满清人的后裔啦。啊，即、這个蒋介石即帮叛乱分子是啥物？伊是汉人。伊本来就袂下啦，啊！了伫1931年的时阵，迄个日本咱的关东军啊，你着知影，趁迄个啥物？趁迄个
趁迄啥，趁迄个算讲伫，以即个张学良去参加啥物？参加即个蒋介石领导的即个中原大战啦。啊了以后，咱就安怎？咱就想办法安怎用计谋安怎甲东北归拢甲霸占起来。结果张学良的即个军队啦吼，伊后尾安怎撤出啥物？迄个东三省就对啊。啊了，东三省就去迄个咱日本国人啦，甲伊占领落来。啊，占领落来了以后吼，啊，这叫做啥物？这叫做即、這个这叫做啥？这叫做918事变。其实我讲，这个918事变主要的目的就是要让这个溥仪吼等于做皇帝，就是要恢复什么？恢复满清国啦。因为吼，较早这个啥，这个溥仪的祖先啊是啥物？努尔哈赤啦，这就是本来关外就是山海关以外东北这片土地，啥物属于满清人？啊，因等于复辟，等于因的国家啊，咱日本安怎？咱日本较早要改这个啥物？改这个啥？甲即个大清帝国皇帝约束过，你若出问题，我以后甲你斗相共。嘿，因为吼，即、這个毕竟有一个满洲国，以后来讲吼，对即个俄罗斯若讲要南下的时阵吼，变作咱的屏障，变作有人吼，有人替咱挡掉的。你知影意思无？有人吼替咱日本挡就对啊。迄叫做啥物？迄叫做满清国。所以咱为什么要设一个满清国？其实拢有第一，就是法律上咱捌共约束过；第二，迄嘛是咱的利害关系。因为吼，伊惊俄罗斯帝国以后阁复辟起来，迄因为迄是啥物？因为迄个时阵苏联开始变强啊，叫伊叫啥物人统一？叫斯大林统一起来。啊了，迄个苏联开始变强。啊了，即个日本国即个关东军就足惊呀，惊讲万一若即安尼起来了以后。咱若无伫遮东北成立一个国家的时候，咱可能以后吼，咱会叫斯大林打败。嘿，因为因吼，你若中国的时候拢无主权的咧，迄足危险的咧。万一你若拢无主权的时候，你伫个法律上，你是毋是叫苏联甲你并吞去？非常大的可能。所以咱就想来想过，提供照国际来讲，咱要来处理这个问题，啊，拄好溥仪阁活的，所以咱就甲溥仪，你知影吼，甲迎来这个。东北阁发动九一八事变，啊，用这个大日本帝国天皇的名义，阁成立一个国家，叫做什么？叫做满洲国。所以，迄个满洲国是咱大日本帝国什么天皇的殖民地啦。啊，伊吼叫溥仪吼，你等于好好伫遮好好做你的皇帝。嘿，伊嘛吼，算作这个满洲国是大日本帝国的什么？未合并领土。到迄个地位，就是讲，我甲你做青帮啦，你知影？因为咱两个拢皇帝，你吼较早甲阮大清帝国、甲阮大日本帝国算做一寡约束，即法律来看吼，咱两个有约束的。嘿，啊，伊嘛为着啥物日本的啥物，算讲伊的利害关系啦。因为迄个苏联迄是要葡萄啊，啊，所以伊要设一个啥物，设一个国家伫个即个满清国即个所在，伫个东北设立一个国家。安尼，才讲抵抗这个苏联，啊，伫个国际法上面哦，伊嘛一个国家，安尼安怎，安尼就不会被侵略。你准讲侵略人讲，迄时阵大家拢捌国际法啦，占领不得移转主权。迄个时阵，日本嘛知影，苏联嘛知影，满洲国皇帝嘛知影，溥仪嘛知影，讲安尼对，哎，我爱倒来我祖先的土地头顶上面建立我的国家。嘿，啊，迄个。满洲国政府就敢那殖民地啦，殖民地的政府啦，哦啊，上面就一个军事政府叫做大本营，嘿，所以为什么后来大本营一投降的时候，哦，满洲国会跟着投降，原因就伫个遮啦，哦，因为迄时大日本帝国天皇讲我迄个啥，我宣布投降的时阵，啊，人就颁布马卡萨上颁布一般命令第一号，叫苏联内战。东北的满洲国，哦，原因就伫个遮啦。哦，啊，咱为啥物满洲国都没有抵抗？因为天皇下命令讲，恁不要抵抗啊。嘿，你著防战，你知意思无？所以你要了解这段历史，啥物是满洲国？啊，为啥物咱要伫个东北发动九一八事变？这就是主要的原因啦。
因为你包括张学良嘛是叛乱分子，本来东北那片土地嘛也不是张学良的啦。照你讲，照法律来讲，什么人？溥仪应该陪满清人诶。所以你若照占领袂使移转主权来讲吼，那片土地上诶，嘿，是照讲是溥仪诶，无毋对。嘿，啊，伊是咱大日本帝国啥物殖民地政府，未合并领土诶地位。嘿，啊，因为天皇后尾发投降诶时阵，满洲国因他也整个投降，啊，原因就伫咧遮啦。所以咱为啥物要设一个满？为啥要设一个满洲国？甲这拢有关系。好，安尼这咱相关诶历史做一个。交代，我要讲一个叫做日本国的军国主义，伊是毋是足恶的？你甲看，伊拢无天皇的允准哦，伊就家己安怎私底下去发动这个事件哦。你甲看，你也看到九一八事变一个要害，没有天皇的名义，伊就家己甲钱落啊。哦啊，这个领导者最后什么？然后因遐日本的什么少壮派军官，所以咱知影讲这个石原莞尔，哦，这个嘛就有名哦，石原莞尔啦吼。哦，板垣征四郎啊，吼、哦，啊，搁这个什么，迄个关东军的参，正讲伊的参谋，花谷正少佐，嘿，这个就是这大全部拢少年的啦，规个拢少壮派的啦，啊，甲这个日本国的什么，这个，正讲伊的陆军省的什么参谋本部，规个拢砍砍落，所以我讲。这是有预谋的。下面日本国遐少壮派军官预谋好啊，早就设计好啊。你甲看，伊无天皇允准哦，所以伊下骹政府会使做家己的活动啊。你甲看，即件九一八事变，天皇也没有背书啊。啊，天皇可能嘛知影，但是伊唔知影，可能即讲遮尼啊顺利啊，讲遐尼啊紧就退了。伊用一万人尔呢，甲张学良20万的。部队啊，规拢甲驱逐出去。什么款的原因？因为这片土地不属于张学良的，属于什么人？属于满清人的。所以全部满清人拢支持这件代志了以后，张学良才安怎？才吼，你知吼？才不战而降才走的。其实伊嘛知影啦，因为这片土地本来就属于满清人的。啊，张学良是伫遐做军阀呢。啊，其实不得民心啦，因为这片土地走了拢满清人伫住的，啊！你张学良是一个北洋军阀的啊，你嘛毋是遮的人啊，所以吼、哦、后尾这个满洲国吼、哦，就是东北三省才叫日本国甲占伊，啊，包括溥仪只复辟，其实拢规个拢设计好啊。若讲照法律来讲，嘛是溥仪爱等于东北安怎去做皇帝较好，吼、哦、满汉分家。因为咱考虑一个足要害所在，中国这个所在拢无主管害啊，安尼随时会被苏联并吞。啊，若要用并吞来讲吼，咱上好安怎，较早甲入去做殖民地，让遐个国家较紧独立较好。无了，万一若叫苏联吞入去，我来讲吼，我来讲无救啊。因为苏联、俄罗斯这些国家是我讲足阿爸，咱嘛知影，甲即摆嘛足阿爸。你若叫吞入，我来讲，人无要行啊。你莫讲啥物国际话，你用拳头要甲我普丁讲，你知影意思无？迄国较麻烦。啊，因为就是即个人从咱讲的殖民地有一个啥物先占原则，先占先赢。咱较紧吼，即件代志九一八事变发生了以后，变做一个事实了以后，天皇也默认啦，讲好啦，啊恁都安尼做啊，啊伊嘛默认即件代志，后尾伊阁安怎？伊讲安尼做一个管理好，安尼咱规日才成立一个国家，叫做啥物？叫做满洲国，啊，甲溥仪啥物，请倒去做皇帝，嘿，啊，变咱啥物大日本帝国的殖民地，咱即摆咧保护伊的。啊了以后吼，伫个九一八事变了以后，天皇甲下骹日本国的即个算讲即个首脑做一个决议，讲咱来开发东三省。所以你包括日本足侪人，伊的本土足侪人，包括咱台湾足侪人，拢去啥？拢去东北做开垦的。咱前后拢总送差不多200几万人入去东北做开垦，甲满洲国的啥物诶皇帝溥仪啊，做开垦啥物满洲国的即个算讲即个动作。所以吼、哦，伫个
战争要结束的时阵吼，这个东北的湾就讲哦，变作咱东亚吼工业最繁华一个所在，工业生产能力最高的所在是湾九国。虾米款的原因？因为咱日本国的这个工业叫什么？叫这个马卡萨伊的啥？伊的这个算讲美军啊，对吧？炸甲密密麻，咱日本的工业超拢无去啊。70%的工业，日本的本土工业拢无，等到上完整的工业体系伫咧满洲国。因为咱日本甲足济即个资源啊，拢甲投入去啥物满洲国的建设，嘿，啊，就伫遐经营就对啊。啊，了即个满洲国的工业生产力哦，是咱亚洲伫咧日本的本土了以外算上大的。嘿，啊了战后遐机械哦，拢。遐机械甲设备吼，后尾拢去苏联啦，拢甲全部拢甲拆掉，甲拆掉了，伊拢甲搬去倒位啦，搬去贝加尔湖，啊，甲伊东边啊，啥物设立一挂工业区。等于讲吼，苏联吼，这个国家嘛，就恶霸，土匪啦。所以这吼相关的问题吼，都全部拢留了，这以后咱再讲吼。啊，咱即摆讲个就讲吼，你爱看到一个要害，就是日本国个即个军国主义，即个有哦，即个少壮派仰面天龙个温存，伊就家己私底下就另外去做这方面个动作，做一寡军事行动。所以你即摆看出来无？你即摆足歹驾驭个。你即个日本国尤其即个少年啊，二三十岁只，你怎样拢足算拢足冲动个啦？啊，你上头顶遐，你安怎管伊管袂掉？你包括天龙嘛，管无啥会调呢？因为吼，你也知影因为日本一个文化内面吼，人是一层管一层，一层管一层，所以你上下骹站的遐，你天龙管袂着。因为有当时啊，天龙讲的命令吼，因最下面那一层哦，你爱透过你上一层的维修，伊是一层层层管理。你爱吼，你爱甲这个命令发落日本的首相，啊，首相才甲这个吼陆军大臣，啊，陆军大臣才甲命令颁布落，啊，可能其中一层若甲这个执行打落来时，我来讲，你的命令都没有办法下去啊，这嘛是伊的缺点，所以你只要有一批军官作为联合起来时，我来讲，天皇的命令你也使莫听，你也可以不听天皇的命令，也可以，嘛会使。嘿，就是讲，若有一寡军官也愿意把这执行打落来时阵吼，原则上天皇下的命令嘛，不一定会到位。啊，这个九一八事变就是安尼，就是日本搞个啥物参谋本部，嘿，啊，甲遐伫个伊算伫个啥，伫个这个辽东半岛的关东军啊啦，做勾结。啊！伊私自去发动一个918事变，嘿，你包括咱后壁咧讲的这个板垣征四郎足有名诶，嘿，因为伊从一下伊是参谋总部的啥物高阶军官，啊，伊就去啥物主导这个啥物918事变，嘿，等于讲吼，用这个日本国的军方，即个啥物军方的军国主义的少壮派安怎？拢同意这件代志，所以因私自下安怎调动军队去占领这个啥，占领这个啥物沈阳，啊，这叫做918事变，啊，了就甲溥仪迎回去，这就是我讲，全部拢啥，全部拢预谋好诶，因拢设计好诶，早就要安尼做啊。啊，你爱知影照法律来讲，你东北三省迄个时阵是无主之地，你包括中华民国因。中国那片土地内面嘛，还搁咧军阀内战，嘛搁不知谁个咧啦。你要讲中国那片土地谁个，是毋是张作霖个，还是阎锡山个，迄拢有可能啊，拍赢人个啊。啊，迄就代表啥物？无是无主之地啊。啊，你若讲要照法律来讲，照你讲爱谁个是溥仪个，所以我来讲，你若溥仪搁等于满洲国含天皇做联合时，我来讲蒋介石就变作叛军，你知影意思无？因为中华民国那片土地上的，较早溥仪的啊，啊人溥仪即马含天皇好啊，啊你蒋介石是咪叛军？蒋介石迄批国民政府遐拢叛军啦、啊，哦我话较白，所以咱为什么咱的
皇军入去了以后，蒋介石边啊望的，较紧逃亡。你知影意思无？因为溥仪和天皇安怎啊，两个联合啊啦。啊了以后，你蒋介石你就变叛军啦。你知影意思无？所以蒋介石的国民政府是叛军呢。你拢想讲是一个正常的国家，实际上是军阀啦。嘿，你知影无？部落的武装集团安尼尔，伊毋是国家啦。你若照法理来讲，中国迄时阵法理上的国家是多少一个？是满清国。啊了后尾，咱的皇军才入去关内，吼、哦、啊，再甲设一个中华民国。你知影意思无？吼、哦，汪精卫在换，吼、哦，咱下一本咱才讲这个历史讲较详细。啊，即马初初甲你讲，就是讲有这个历史的背景。啊，我要讲的一个重点是，你伫个九一八事变的时候，你就看会出来。日本国的一挂行为是以私自下的行为，而且这个什么军国主义，我讲是拢足坏的，因为这個、你讲少壮派足坏的，包括伊会做一挂暗杀的工作，伊嘛突然头顶的时候，伊若袂爽的时候，伊嘛可能甲杀。嘿，所以我讲这个军国主义是足歹的，啊，佫足歹驾驭，什么款的原因呢？因为伫个大正天皇甲裕仁天皇了以后，日本天皇的这个威信就无较早遐尼啊悬。嘿，了以后，啊，佮加上人一句话讲的啦，天高皇帝远啦。你伫个东北遐尼啊远的所在，你要做甚物工作？我来讲哦，你有当时啊，毋是日本的这个天皇你管得到的，你嘛管理袂到啦。人讲的天高皇帝远遐尼远的代志，我讲我是几千公里以外代志，你嘛毋知到底你密谋啥啊？哦啊，所以这个九一八事变的时候，你就要看出来两个点。第一个，军国主义是足坏的；第二个就是讲吼，日本天皇伊无法度对这个代志完全都掌控。所以，伫个这个九一八事变变作一个事实了以后，伊甲这个建立拢呈上去的时候，天皇只有人啊，后来啊无就成立一个满洲国啦。哦，啊，若照法律甲战略来讲，本来就爱成立一个满洲国，因为安怎苏联要南下啊。啊！你啊，较紧成立一个国家，则袂叫苏联占伊。你若叫苏联吞去，我讲人无要行啊。嘿，苏联是无遐尼好留落个国家啦。啊，苏联若甲满洲国吞去哦，我甲你讲哦，过来袂了。即过来代志就足麻烦，因为伊个国家吞去了，拢无要摕啊。你吼、哦，包括咱即马即个北方领土无？迄个话，南华泰甲即个北方四岛，你看人即马迄个。俄罗斯的普丁占的人也不爱行啊，迄名叫吞去哦，你要甲套转来就困难的。哦，好，啊，这就是咱吼、哦、这就是吼、哦、咱第二十八章你讲的一挂重点啦吼。啊，咱今麦阁讲一个日本国的军国主义啦吼。啊，咱甲这个东北占起了以后，成立满洲国的时阵，咱就阁一个决议啊，北边的这个苏联是咱的敌人。因为吼、哦，伊对满洲国甲这个关内中国啦，啥物拢有野心。嘿，因为咱咧先知伊有野，因为伊想要并吞啦。啊，所以咱较紧个设一个满洲国了以后，原则上吼、哦，苏联嘛，你知影无？苏联嘛没有我们的办法，因为咱种先占原则。但是伊嘛阿个就害。啊了以后，咱有含苏联发生一挂冲突。吼、哦，咱伫蒙古的。边界的所在叫做这个诺门罕，伊有虾米发生一挂冲突。啊，迄个时阵苏联是决议吼，讲因为苏联要予这个蒙古独立，嘿，因为这个蒙古吼，较早是大清帝国的殖民地。啊，了苏联甲伊报讲，我要予蒙古国独立。啊，这个啥，这个大日本帝国天皇讲好，安尼我要予。满洲国独立，安尼咱互相彼此承认，好无？最后协议讲好，这个啥？这个是苏日的中立条约，就是讲好，咱原则上伫个中国北边这个所在成立两个国家，咱拢互相承认。一个满洲国，你苏联甲我承认；你蒙古国，我大日本帝国，我甲你承认。啊，这叫啥？这叫苏日中立条约，哦。我甲各位讲一件代志哦，这个苏日中立条约足要紧哦，因为影响到以后这个中国的国际地位哦，所
所以你要去了解这个苏日中立条约。苏日中这个中立条约很简单的，就是苏联跟大日本帝国都承认一个什么？承认什么？满洲国跟蒙古国的独立，相互联保就对了。我给你报，我给你报就对了。然后还有一点，咱万一哪地和别个国家做战争的时候，咱袂使彼此去侵略。我大日本帝国，我袂使拍你苏联，你苏联袂使去拍我大日本帝国。我万一若大日本帝国和美国咧作战的时阵哦，你苏联你毋通伫遐甲擦消擦皮就对了。你苏联若和别个国家咧作战的时候，我大日本帝国我嘛袂甲你突击。你知影意思无？变做中立。所以吼、哦，你吼、哦、会用看一件代志吼，你伫咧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阵哦，这个苏联是挖美国的，大日本帝国是挖德国的。结果你看，苏联甲大日本帝国，你看没有开战呢？你知影意思无？因两个照你讲是爱敌对的，结果他们也没有开战呢。什么款的原因？甲这个苏日中立条约拢有关系。你也好好去看这个啥？你看这个中，算讲这个要害。哦，这咱下一本我嘛稍微过会讲的。我即马先讲这个苏日中立条约。过来，苏日中立条约签了了以后，咱就安怎准备要南下？咱就伫个北方的这个啥苏联了以后，因为一定跟咱同盟啊嘛，跟咱算讲中立啊，签一个中立条约了以后，咱就安怎，把咱的目光转到啥物英美帝国主义？因为咱咧讲的，咱主要敌人嘛是英美的帝国主义遐殖民地的问题。所以吼、哦，这个日本国的这个军国主义吼、哦，因就甲目标安怎转移到南方。啊，这个日苏这个苏日的中立条约是咱的天皇和迄个什么英苏联的什么敢那因的总书记的最高委员会来签的。你用去看条约内容，迄是咱天皇和民签的。嘿，这个条约最要紧的哦，因为影响到这个以后吼，因中国的政治的地位哦，这你嘛要去了解苏日中立条约。啊，了以后，伫个九一八四变了以后，咱占领一个满洲国，侵略一个国家了以后吼，咱嘛爱处理中华民国的问题，因南平遐一直咧处理袂好，军阀拢咧内战，你包括蒋介石嘛拢处理袂好，嘿，内面拢咧开会就对啦。啊，了以后吼。咱嘛无迄个时间甲伊讲啊，咱规个拢南下啦。啊，伊主要是咱啥物原因要南，主要为啥物南下？因为七七事变。嘿，七七事变就是讲吼，嘛毋是出现伊即个七七事变，仅仅过一个通州事，伊通州事件就对啊。就是有人吼，敢若是蒋介石的人，吼走去通州即个所在去屠杀日本国的啥物国民。嘿，敢那死百外人，啊了吼，规个日本拢规个拢倒毁，尤其遐军国主义规拢倒毁起来了。了以后就安怎？伫咧1937年安怎发动这个卢沟桥事变？哦，啊，就像以后咱下一个章节，咱下一本是咱买公债问题。咱即摆先讲，过来咱就安怎讲诶？咱嘛大日本帝国天皇后尾咱建立一个国家，叫做啥物？叫做中华民国汪精卫，就是汪精卫成立的中华民国。所以这个中华民国是咱的什么？是咱的殖民地的政府。照法律来讲，嘿，这就是啥？这就是咱的殖民地政府啦吼。啊，了，因为吼，咱大日本帝国吼扩张的速度足紧的，了以后吼，什么人足惊？你知无？美国。啊，了以后，因算讲因这个，咱阁主要一个问题，咱大日本帝，咱这个啥？咱这个了以后吼，第。1940年左右吼，阁有一个主要吼去插到美国，所以啥物叫做三国同盟，就是德意志的三国同盟，以后变做啥物轴心国的这个同盟，以后去插到美国，因为主要啥物款的物件呢？因为美国迄个时阵有意思讲要介入欧战，嘿啊，因为这个。包括德国甲这个日本上面，伊个扩张速度足紧个，啊，所以罗斯福总统伊足惊个，惊讲安尼落吼，变做你知影世界局势安怎一发不可收拾。嘿，所以了，迄个罗斯福总统嘛安怎，伊嘛一直想要介入战争，伊吼想讲要趁吼即趴会，你知影咩甲无讲就往个时，伊要看啥早期介入战争，伊越早介入吼。成功的机会越高，嘿，
啊了以后吼，啊，佫卡到一个问题，就是德国这个希特勒吼，甲这个法国占领了，要成立一个维希法国。哦，啊，这个维希法国倒去了以后吼，迄个德国就讲吼，你去占这个越南，因为这个越南是较早虾米人殖民地，是咪迄个法国的殖民地？啊，即摆法国倒啊嘛，对吧？我成立一个这个维这个。算讲这个维希政府了以后，就是这个，算讲这个民政府啦，就是德国的法国的民政府了以后，德国就甲日本讲，你去占这个法国，你去占法国的越南，越南较早嘛是法国的殖民地，伊即摆无人个啊嘛，啊麻烦你去占。所以吼，日本就甲军队安怎开入去占越南，啊占这个越南的时阵吼，都美国，伊即摆美国就足倒火啊。伊虾米款的越南？因为越南的边啊，虾米菲律宾，菲律宾虾米人殖民地？美国，所以美国迄阵就足独揽的啊。了以后，因为咱日本的扩张速度甲德国的扩张速度足紧的，了美国规拢掉钱惊，尤其虾米罗斯福总统，伊积极想要参战。了以后吼，伊就吼，甲这个日本寄一个备忘录，叫做赫尔备忘录。吼，迄就是讲，甲这个。在日本帝国做一个警告，讲你麻烦不可以再扩张，然后你爱怎？你爱甲这个定义吼，定义讲甲日本差不多，你知影算讲要挟啦，算讲你这军队拢甲全部拢甲撤退就对啦。你越南甲撤退，你中华民国你即马甲撤退，迄、那个汪精卫你知影你甲撤退，你爱让我怎解救？我问你啦，凭什么要让我怎解救？你知影意思无？主要是宋美龄甲蒋介石的关系，即咱以后再阁讲。啊，阁即个不承认满洲国，我讲我咧读甲咧起笑咧，恁哪有可能会日本会同意这种条件？迄等于讲吼，要找一个理由吼，你知影吼向日本宣战啦？你知影意思无？啊，你共挑衅啦？你用去看即个赫尔备忘录，嘿，因为吼，迄个时阵罗斯福总统伊想要参加战争。主要就是安尼，较紧要参加战争，因为主要要参加欧战，因为英诶，即、這个英国可能会向拍败。万一若英国向拍败了以后，即摆若要扑灭希特勒势力，变作足困难诶。若讲以后真正要战争诶时阵哦，你着啥物？你即个欧洲就没有个据点，所以伊要较紧介入。啊，因为吼、迄个时德意志三国已经同盟啊，那即个日本向美国宣战的时阵，吼，等于讲吼，这个德国吼向美国宣战，同款的意思就对了。嘿，所以吼，所以这个罗斯福总统想来想过去，安尼不如来刺激日本好啊，啊，就用这个赫尔备忘录甲寄去，寄去日本遐甲要挟，讲你日本你袂使做，你袂使阁做这个工作，啊，无安怎，我算讲要向你宣战，差不多迄个意思啦。伊就是主要用啥物事吼？伊算讲即个好，比方内面甲日本要下讲，我石油要出口互你，我一寡物啊，那啥，我甲你石油禁运。所以我各位讲一下，咱第一件的石油禁运是当时，就是伫个啥物好备忘录，咱即个美国对日本所做的一个啥物敌对行为。好备忘录内面写讲我要甲你日本断流，嘿，甲你的一寡工具机拢甲你断掉，我出口日本，我规拢要甲你冻起来。嘿，啊！你日本人生产的物件，我美国拢卖甲你买。嘿，迄个啥物？迄个禁运啦，贸易的禁运啦，要甲你封起来啦。啊，了以后吼，这吼等于是对日本的一个宣，伊那敢那是等同啥物？要甲宣战啦。啊，了以后，日本国遐个军官看到这物件，了就堵烂啊，规个血拢倒起来。啊，你知影军国主义足歹的呢？了后尾就先甲钱落，就是安尼。所以你要知影珍珠港事变进程哦，即个代志是变哪发生？我下一个章节我再讲较详细。你要知影有一个赫尔备忘录，啊，这个赫尔备忘录内面是一个不平等条约啦，不平等的啥物？算讲一个要素，要日本啦，要逼日本向美国宣战。啊，你美国既然要啥物，你既然美国要甲日本宣战，好 OK。你知影意思无？我著新专利，所以吼，即、這个美国为什么去用突击珍珠港，其实甲即个赫尔备忘录拢有关系啦。啊，其实我感觉突击珍珠港是假的啦，无应该去做的。哦，咱这后壁来做一个检讨啦吼。
安尼，咱天皇的第28章哦，就到这哦，谢谢各位。